这个高雄上水后花园之称的小公山，这几天山顶的冷空气聚集落山谷，形成一片的云雾，出现难得的云海。在地人讲，住50多年了，阁是头一摆看到这种的美景。云雾缭绕，云海变化万千。金色一头光为云海中射出来，让人赞叹的美景。这个云海出现在高雄的小公山。纵观的云海景致一般拢出现在高海拔的山区，想要到海拔仅251公尺的小公山，嘛看到云海。足少看才会搁钓竿起来。在冈山住了50多年，还没有看过说小冈山有云海这样。好漂亮，好漂亮！难得的云海景上好，在地人真欢喜，一直讲这是天公伯啊赏的好礼。山上的冷空气聚集到这个山谷，所以整个山谷间的空气呢温度降低，那这一些水汽呢就容易形成小水滴，也就是我们所看到的雾或者是低云。小公山有高雄上界水后花园的外号，因为气候条件有够，嘛使欣赏到美丽的云海。随着日头探头出来，水汽飘散，看到是山脚阿公店水库甲山峦的美景。若想要看低海拔的云海景象，会使到小公山来试一下运气。